提供 XGH5081ZYSQ6 压缩式垃圾车，具有垃圾收集、压缩、转运和卸料等功能，主要用于城镇居民小区、大型厂矿、机关院校等区域的桶装、袋装和散装生活垃圾的收运。全系车型匹配多种上料机构，涵盖国内主流垃圾收集形式，可完全适应垃圾桶地域性差异，装载量多。新一代压缩车厢体采用圈圆工艺、流线型结构，将上装轻量化做到极致，装载能力强，提升箱体容积 16.7%。 通过压缩机理的研究与应用，垃圾压缩比最高可达 3.8:1， 保证不同成分垃圾被压力均匀覆盖并填满整个车厢，垃圾压实密度达到领先水平，作业高效。液压系统采用行业首发电液比例控制技术，程控调速、双泵合流，又快又稳，噪音低。压田作业时，按照刮板张开、滑板下行、刮板刮合、滑板上行的顺序，完成一个上料作业，并停留在起始位置。上料循环和压缩循环同步进行，其中上料循环时间仅需9秒，压缩循环时间14秒。另外，还可结合实际需要，选择连续循环作业模式。卸料时，待填料器举升到位后，刮板、滑板自动实现一次循环，进行二次清料，将残留在填料器的垃圾清除干净。整个作业过程一气呵成，高效可靠。密闭环保，垃圾箱与装填机构之间采用三元乙丙橡胶多道密封，密封处设置中央污水系统，有效防止污水滴漏，避免垃圾收转运过程的二次污染现象。智能操作，整车采用 CNN 总线加专用控制器模式，自动化程度高。驾驶室内 CAN 通讯按键板界面简洁，标志形象，且具有状态警示、错误操作提示功能，监控压田、上料、卸料及倒车后视信息，保护车辆作业安全。尾部操作盒多功能集成化设计，按钮开关控制简单，填装器盖可实现一键自动启闭功能。经济性好，以七方压缩车为例，五台车可抵竞品六台车的装载量，相当于平均每年节省近8万购车成本，具备良好的经济性。